啊，你们看我，两个手抱在脑袋后面，把耳朵从后面往前面压住，压往前面，手指翘起来，食指翘到中指上面往下弹，弹10下，检查看看，互相检查看看对不对？对，哎，往上面用力往下，哎对，很好哦。 哇，你们这班人都是奇才，有很多人跟他弄，他连敲都不会敲，2只手指在那边弄不下来。老师也要敲天鼓，不是这样敲，这样，你从这个用力从上面下来，这样出力从上面用力，它就往下滑过来敲到这里，手指在这只手，哎，对，摩擦那个出力就往下滑，对，很好啊，很好。 要敲天鼓可是耳朵都要蒙住哦。对，很好，都不错，有没有？会不会弄？不是那样敲，这个手从这里用力往下滑，跟这个一样往下滑，这个出力往下滑，出力往下滑，怎么样？对，这个就对了，出力，然后在这里出力往下一滑，就打下去，然后这个位置可以移动。 位置可以移动一下，就是这个位置可以高一点，可以低一点，敲哪里对你最好，敲下去你们会空响。这个敲久了脑袋可以接到天线，直接就通到天上去。这个起码耳鸣就没有了。然后你经常会耳鸣的人，老天爷给你的声音你听不到的，所以你一定要敲天鼓，然后耳朵是一定要蒙起来的，往前。睡觉会有会啊，所以你用这个就可以消除耳鸣。 可以消除耳鸣，那个声音会很大的，然后慢慢再来，脖子很重要哦，这边后面的大椎穴，这里是一个人生的大穴，然后脖子上面这里有2条筋，我们常常都是这个头非常重的哦，头很重哦，你平常都是靠这边的筋撑住它的，像那个我们可以帮人家头这样抬起来全身放松，那个头它一轻的话非常轻，你把它不要出力，把它抬起来，然后你给它转动，它这里就会松掉。可是不认识的人我帮他抬，绝对抬不起来，他这样颠条嘞，那越弄越惨哦，你不小心脖子都会断哦，都不能随便弄的从脖子搓10下，从脖子下来这2条筋下去，给它弄，这个很有用哦。 当你落枕的时候，我试过很多回，给人家建议，我自己也常常这样，通通没有错。你如果落枕的时候，你就搓36下，然后脖子弄36下，一次往往1次就好了。如果1次好不了的人，那表示你常常落枕，多弄2次，多来36下搓下来。我们今天因为要搓全身的，所以我们搓10下，因为手上有静电。 静电去摩擦，它就带给它更好。所以脖子10下，然后再下来胸部下来，胸部10下。像这个可以丰胸，尤其女生最好用，可以丰胸丰胸不是叫你整个下去哦，你就要这里顺下来。等一下丰胸是要从下面往上。 不然的话，等一下做颠倒的话，被地心吸力吸过去以后，要说是我跟你们讲的，结果等一下怪我就不行，往外。